顶礼拜五，台北市发生随机攻击事件，为了阻挡嫌犯张文煞不幸去台视衣架抢，真侪民众对伊的见义勇为真感念，想要送花写批予伊。咱即摆所看到的台北这份公司宣布，对今仔日开始，现场恁就看到起这面暂时性的纪念墙啊，互民众会当留话，也是打字条啊，感谢衣架抢的应用。 工作人员将5花10色的字条打满规面壁，相片的壁边阁有花。这份台北车头7号出口的通道，这是暂时性的悼念墙，是为了要纪念随机攻击事件的英雄衣架抢先生。从中部特地上来。对，于先生很勇敢，然后他值得被纪念。不是只有就是很理性的那些东西，就是我觉得这东西还是要存在的。 代志发生到即马，民众无放袂记，未少人依然到现场致上心中的感谢。北捷进前宣布，未来将为衣架抢设立纪念碑，设置前将以纪念墙的形式接受民众的心意。壁面有写英雄挡住了刀甲火嘛，挡下了阮的恐惧。这座城市也永远会记你英勇无畏的身影。伫咧几日，重新记录伊的勇敢，连外国游客嘛来致意。昨天晚上刚到，是。 发自内心真的很感谢他，他是就是英雄啊！你看这么多花，就是也能体现出台湾就是一个很团结的社会。攻击事件引起国际的注意，壁面的字条有韩文、日文、英文拢有，要民众应景为耶诞树献上祝福。在悼念墙的现场，您可以看到墙上不只有感谢于大哥的文字。如果今天您不能亲临现场，也可以扫描 QR code， 把想说的话传达给于先生。 悼念墙的 QR code 提供线顶的缅怀留言板，民众只要拍名姓、电话认证通过后，就当写上至100字的留言，给衣架抢先生。大家所流的心声，唔那是悼念，更加是和这座城市永远未将这位北捷英雄放袂记。Hello， 我是易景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